我们来啦！雷行者、海魔，你们听说了吗？我顺利通过厨王争霸赛的预选啦！真的，太好啦！嘿嘿，随便愣了一手就通过了。哦，好汉不提当年勇，我今天还有事要麻烦你们呢。 我试着做了一些菜品，想请大家试一试，给些意见。旅行者，你要先来一口吗？对对，再说我们经常吃你做的菜，可能不太客观，保险起见，多找几个人试菜比较好啊。好主意，我想想，第一个想请他试菜的人是北斗姐。北斗确实给人一种可靠的感觉，那赶快去找他吧。 星燕在一起呢，北斗姐，星燕，打扰你们了吗？哼，香菱，来得正好，我们刚刚才聊到你。北斗姐说让我俩有空一起去船上玩，兄弟们都很想我们。你们几个关系真好呀。是啊是啊。 北斗姐和星燕都是我的老客户了，我有时会去北斗姐船上帮厨。星燕最近也说要去船上演奏呢。好的，音乐就该大家一起分享，有空你们也一起来玩啊。哦，对了，我入围了本届厨王争霸赛的决赛，刚做了一些预备拿去参赛的菜，嗯，能不能请你们试吃一下，给点意见？好啊，刚好下酒。嘿，正好饿了，快让我试试。 芙蓉鸡片好好吃啊！这么好的菜拿来下酒，我可真有福气啊！<笑>你有没有觉得他们性格都好开朗啊？不过这里一共三道菜：芙蓉鸡片、来来菜、水晶虾，整体口味好清爽啊！能用清爽来形容这三道菜吗？ 我们这些老在海上漂的人可没那么多选择，平日里行船要是走得远了，口粮都得省着吃。所以啊，一回到陆地上就想吃些味重油重的热菜。北斗跟宁光小姐的口味根本完全相反嘛。是啊，北斗姐的口味跟我和香菱比较像。宁光，别提那女人了，唉，我跟她口味差太多了，吃不到一个碗里。 可上次看你们聊天，总觉得你们关系很好呢。势均力敌也算是一种平衡吧。虽然我对他的开水白菜实在无话可说。我懂，开水白菜上流是上流，可它看似精美，实际上无趣的很。哪像有些菜，一放进嘴巴就有爆裂的感觉。星燕，你也觉得这几道菜清淡了吗？比起清淡。 我觉得似乎缺了点节奏。没错，这几道菜美则美矣，但要拿去参加比赛，或许差了一点气势。做饭也要这些吗？节奏，气势。节奏嘛，香菱肯定明白。不过我只对音乐内行，做饭可远不及他。我的建议你随便听听得了。 不不，星燕和北斗姐说的没错，节奏、气势，对，是这样。我下厨的时候也在想，虽然是全新搭配，
但好像少了一些一锤定音的东西，少了那种临门一脚的感觉。他好像很受启发，可厨艺和音乐真有共同点吗？总觉得是在欺负我。好，我有改进的方向了。哦，好像很顺利呢。放开胆子尽情尝试吧，你这么厉害绝对能拿第一的，整个璃月港哪有比你厉害的厨师啊，是吧北斗姐？怎么说，香菱也是我最看好的名厨，被我北斗看上的人放眼天下都没有几个。我会加油的，谢谢你们。那你先忙，我和星燕去船上一趟。香菱，你刚才找的人口味都偏重，哎，没关系吗？要不要再找个口味偏淡的问问？说的也是，北斗姐喜欢重油热炒，星燕能吃辣，的确应该再问问。口味偏清淡的人，旅行者，你有推荐的人选吗？谁呀谁呀？对啊，居然是那个人，我们又要去望舒客栈了吗？什么什么谁呀？一个上次你差点见到的人哦。我想起来了，他好像说过只要喊他名字他就会来，不过喊名字真的能听见吗？要不然我们找个僻静点的地方试试好了。买鱼吗？很新鲜。好，我们三个轮流喊。哎，我也要。我先来。好像没有反应，我再试一次。香，不会吧？难道他不肯来？所以是有一个很厉害的人答应你们，一叫他就来。好像不是我们，而是跟我们中的某个人。这样啊，那你来试就好了嘛。太萌，真是的，就爱从。凑热闹。好吧。什么事？哇，真的来了。你叫了我的名字对吗？答应你的事我会做的。一眨眼就出现了，不愧是仙人。居然是仙人。你叫萧是吗？你好，是我拜托旅行者叫你过来的。我叫香菱，是个厨师。我入围了本届厨王争霸赛的决赛，赛前做了些菜品，想请各种口味的食客尝一尝。食客？我也算。旅行者说你口味偏清淡，是我需要找的人。可以的话，想请你尝尝我做的菜，给点意见。既然是你的请求，好吧。太好了。怎么样，能吃吗？不要勉强自己哦。味道不错。表扬我做的菜好吃，老爸知道了会不会哭啊？你精于此道，令我想起一个厨师。那个人能做出充实心灵的好菜，
你也是，你们都是高手。你说萧讲的这个人会不会是颜笑啊？非要说的话，两道配菜风味对我而言偏重了些，若是稍加修改能成点睛之笔，个人意见罢了，不必挂怀，参考与否全看你。配菜我记下了，谢谢你仙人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那我先回去了，回见。没想到他真的来了啊。你说我们现在再叫他，他会出现吗？我开玩笑的嘛。旅行者太萌，经过两轮试菜我已经有想法了。那就好，不枉我们找了三个人。趁现在有灵感，我先回去再试几次，谢谢你们啦。对了，决赛会在御金台举办，千万记得来看哦。你也加油哦。